大家好，我是阿曼。昨天有个网友给我发过来一个视频，让我看了一下真的有点不可思议。为什么说不可思议呢？他这个人发了个视频他题目就是在车内睡觉究竟有多么危险？为何频发身亡事故？也就是该如何预防。这个发这个视频的呢，好像是叫奇妙公园，也就是9月5号发的吧。他说了4个事情我给大家也说一下有个深圳女子在这个车内睡觉，也就是在树底下开着空调，就死了身亡。然后知道的时候呢，死的时间已经很长了。这是第一类第二个是湖北武汉在地库睡觉，也是个青年女子，最后让人发现以后打120来了以后，法医鉴定也是死了10多个小时了，对吧？都是时间很长了。然后2013年年底开车，有个男子开车在服务区怠树睡觉也死了，也死了。还有一个是2014年什么区域中心海口一个男子30多个小时之前也是怠树也死了。14年8月停车场1个小时停车场停在停车场，也就是1个小时左右，在那开空调嘛，这么回事睡觉，结果是懵懵的，打懵了吗？咋回事？缺氧吗？怎么回事？言语也不清楚了，好像脑子缺氧这个问题所以说他就写了个标题叫《奇妙公园》，这个发视频的说在车内睡觉究竟有多危险？为何频发身亡事故，也就死亡事故该如何预防等等甚至还说了开空调怠速汽车的负荷会增大，汽油燃烧不干净就会产生一氧化碳二氧化碳或者是再让这个发动机吸进去，就燃烧不干净就产生，所以说就会中毒。这个说法一点都不靠谱。我不说批他首先第一点，深圳一女子在车上睡觉开的空调怠速，第一个死亡时间已经很长时间了，身亡到底是什么原因死亡的？是一氧化碳中毒死亡的，还是心还是脑梗，还是心脏病？路上见到心脏病年轻人多得很，对不对？我们单位上阿雷的时候，说不行不行了，也死亡了，对不对？这样的事情太多太多了。包括我们单位原来机场有一个，开的车一下不舒服了，说的，听说据说是不舒服，一脚刹车停了那，就过去了。露天大家可以想象一下，如果是露天，要是这样的话都能死亡怠速，我们单位几千名司机都是室外作业，到冬天都是当当当当一怠速10几个小时，没一个死亡的。夏天到秃噜翻亮，怠速开的空调，当然我们睡觉都要开个窗户甚至冬天就把窗户摇上，当当当当当，一醒了暖气关掉了，冻醒了话打着咚咚咚咚的又开始了，都是那样的情况，没有一例死亡的。再一个什么湖北武汉在地库睡觉，女子睡觉，是不是女子的谁吃烧掉了吗？到家了地库了，我直接上房子睡觉不行吗？对不对？还在底下开上空调，家里面没空调吗？为什么多么难受？你能开到那方肯定是突发性脑溢血吗？还是心梗出来了？没办法，连熄火都没有熄火。我可以这样说我在怀疑包括13年什么安徽的什么一个男子开到服务区，地库嘛，大家都知道那么大的面积，如果你说中梅毒死亡，你在一间房子里面和车库就一间，
通气不好啊，通风不好，密闭式的啊，一间家里面停车库一间，我在那代数哈，那肯定氧用完了啊，燃烧不干净，这个是绝对死亡的，对不对？上次我到哪个机场啊，地下停车，我一进去，呜那个味道太大，啊，都是燃油车，对不对？那个尾气排放。所以说，还有什么海口男子，他举了好几个1、2、3、4、5，他就说这样的话，什么开空调怠速啊，负荷会增大。哎，一个发动机把一个空调、发电机和空调那个负荷的有多么一点点，还能增大。我可以告诉他啊，我可以告诉大家啊，这个人啊根本不了解车。首先，第一个，我们空气滤清器在哪个位置？从哪吸空气，对不对？屁股尾气排放是从哪排出去的？这是第一个我要说的。一氧化碳的密度和空气的密度之比，哪个重哪个轻，他知不知道？空气的密度大概是29，好像是，一氧化碳是28，密度更轻一点，更容易分散，更容易如果在露天更容易吹，对不对？二氧化碳的密度好像是44，空气的密度是29，二氧化碳应该是，只要学过化学的啊，一般都明白这个，对不对？二氧化碳没毒，但是能窒息。我们吸进去了，氧气啊，空气吐出来的啊，就是二氧化碳，对不对？但是一氧化碳是有毒的，如果浓度达到一定程度，你点个明火，它会闪爆，就是爆炸，对吧？所以说，我就觉得这个人就不懂车，开空调怠速，因为负荷增大，汽油燃烧不干净，不容易燃烧，产生一氧化碳。那在室外你开啥玩笑？如果要是那样的话，那我们冬天的时候，原来我们老司机啊，跑这个将军隔壁的时候，老君庙的时候，哇，一下寒流来了，没办法，车也熄火了，发动不着了，把车厢轮胎拔上下来，交上汽油就开始烧呀，就睡着那皮大衣那行就睡到跟前，就火堆跟前，那火烧不干净的，产生二氧化碳更多，那早把人给弄死了，对不对？这是在露天。有的人还有些很多的啊，旅游的说的，我不敢怠速啊，开暖气，不敢怠速开空调，如果怠速睡到车里面，就会见不到第二天升起的太阳。我的天哪！就算啊，你不怠速，如果你的小轿车密封的特别好，你在里面睡觉，你光呼吸出来的二氧化碳把氧气吸到那时候你的头也昏眼眼，因为啥？氧气少了，对不对？它进不去，密闭，对吧？再有一个，我关的是外循环还是内循环，我可以说这个都是忽略不计，对不对？你一个人。除非我可以说这几个人都会，就是死的原因都是因为有病，绝对是有病。所以说不懂车啊，他竟敢能这样说：开空调，汽车的负荷会增大，汽油燃烧不干净，会产生一氧化碳呀、二氧化碳呀，而且是什么内循环，开内循环空调。哎呀，这个啊不可思议。如果要是这样的话，我们安全啊学习都要讲到这个。如果说在野外在露天，我们的车停下不睡觉，不开暖气，或者是夏天热的都不行了，秃噜咱不敢开空调，那不弄死了闷死了吗？对不对？我们司机啊都是大卡车司机，都是天是房地是床。现在大卡车司机有几个不是在车上睡觉的？都是冬天特别冷的时候，零下3，如果到富裕零下，在我们新疆零下30度的时候，你不在车上睡觉，在哪？都是当当当当当，也就是一天一晚上，也就是烧个15、6升柴油，多少钱？对不对？你害怕呀？隔壁太阳睡觉，你害怕货丢呀？对不对？拿着东西。所以说这种说法，尤其是小汽车，这种说法我就觉得真的是有一点蛊惑，有点吓唬人，尤其是吓那些不懂车的，不知道排气管往哪排。哎，
我进气管在车头呢，排气管在车外呢，而且还是在露天，对不对？他怎么样又把尾气在吸航进去再燃烧不干净，可能吗？所以说我给大家说，这种说法他啥也不懂，就是学都没有上好，但是他的粉丝还挺多的，他都没有实践过。阿曼几千名司机，光我们交通厅都在车上睡觉。我们三菱重卡跑这个柳园啊，跑这个柴达木盆地，包括格尔木、拉萨，几乎都在车上睡觉，因为车上就有床呀。现在的大卡都是吊床，对不对？都在床上睡觉，有什么不啊？有什么危险？如果要真正有危险的话，我们的交通安全早把这个列入了。如果真正有危险，你看那个用户手册啊，就给你写了，代数不能在车上睡觉，要不然就要死人呢，那还得了吗？有几个敢这样写的，对不对？其他我再不想多说了啊，不懂的人在这故意造谣，而且吓唬小白，这种。但是有一点啊，不能在车上睡觉的原因在哪？千万不要在你们家的车库里面，特别小的单独的车库里面睡觉。当然，地下室啊本身它的这个换气扇啊，那空气也不太好，对不对？能不能睡也不会死，地下室，对不对？只要你开上一点窗，没问题，因为太大了啊，对不对？它不可能浓度要达到一定程度，才能对人体造成伤害。你那个随便带一下就出气了，对不对？还烧着人家在地下室睡觉，都到家了，肯定是到家了，有病了，连熄火都来不及熄了。所以说这样话的人啊，什么在树底下啊代树，什么在停车场等等，什么在海口的停车场，这的停车场，哎，只要在露天，根本没有这个事。我可以这样说，哪怕你车有问题，燃烧不干净，它毕竟是空气流通的。其他我就不想多说了。如果他还说啊，只要你不死，我们甚至我看了下评论区，评论上都说我们经常在车上睡觉呢，是因为你命好，你不要给我抬杠说的。天哪！哎，现在3000多万司机，大卡司机，我可以说80%以上都在车上睡觉，要不然就是赶夜。现在大卡司机都是双班，对不对？如果单班的，不可能不在车上睡觉，只要是大卡。其他的我就不想多说了啊，再多说就没有意义。我希望啊，老司机啊，把这个视频看一下，也就是奇妙公园这个它的头，然后是它的标题是在车内睡觉究竟有多危险？为何频发身亡事故，也就是死亡事故啊，该如何预防？这个标题大家可以西瓜视频上可以收到，大家都看一看，对吧？老司机在评论区给个评论，我们可以探讨一下，好不好？给个3秒钟赞，然后转发，强烈推荐，谢谢。